南海最新军情警报，美国将在菲律宾部署导弹，目标直指中国。境外媒体最早报道美国将在菲律宾部署中程弹道导弹的消息，真的变成了真实的谎言。我之所以说是真实的谎言，并不是说这事不是真的，而是美国和菲律宾部署的理由是绝对的谎言。7月30日，美国总统拜登派遣国务卿布林肯和防长奥斯汀前往菲律宾，先是与菲律宾总统马克思会见，之后马上与菲律宾外长马纳罗和防长特奥多罗举行了外长加防长的2+2会谈。这个2+2会议达成的重大成果之一是，美国在菲律宾部署中程弹道导弹，这就意味着美军将随着导弹的部署一道大量进驻菲律宾。因为这不可能光是导弹部队的进驻，还需要各类作战和保障部队的进驻。美国在菲律宾大量驻军，甚至直接部署海空军事基地乃至航母，都是可能的发展趋势。关键是美国和菲律宾对于部署中程弹道导弹一事，都说只是为了增强非自身的防御能力，而非任何进攻目的，不会导致军备竞赛。这就是彻头彻尾的真实的谎言了。什么是中程弹道导弹？绝非防空系统，那就是射程在1000到5500千米的导弹。比如当年美国与苏联签署的中导条约，就把射程500到1000千米的中短程导弹也列入了中程弹道导弹的范围之内。而且所有的中程弹道导弹全都是攻击型的武器。那么美菲共同宣称只是为了增强非自身防御能力，而非任何进攻目的，不会导致军备竞赛，是不是彻彻底底的谎言？今天的美国继续制造紧张局势，在中国周边部署中导，因为关岛距离中国实在太远了，而且地幅太狭小，一旦遭到中国的集火反击，将完全失去能力。美国计划在日本部署中导的计划虽然已经起步，但遭遇的阻力极为巨大，尤其是日本人口太多，人口密度太大，部署中导就等同于引火烧身，自取灭亡，因此遭到了日本民众的强烈反对，迄今并未完成计划。但菲律宾就不一样了，大小岛屿7000多个，并且大多少有居民，可用于部署导弹阵地的岛屿可谓随意选择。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对此表示，我要再次强调，菲方允许美国部署中导，是配合域外势力助长地区紧张对立，挑动地缘对抗和军备竞赛的倒行逆施。本地区需要和平与繁荣，不需要中导和对抗。但谁都知道，美菲两国是不可能把中国的话听得进去的。我们要做的就是在美国完成部署之前，让菲律宾吃到惨痛的教训，他们才会知道跟着美国走与中国对抗，不过是把本国当成美国对抗中国的战场，是引火烧身，自取灭亡。只有这样才能引发菲律宾的革命，马克思下台，美国的图谋才会落空。澳军不远万里前来挑衅中国，瓦解奥库斯是化解严峻威胁的必选项。澳大利亚政府5月6日对解放军表达强烈不满，倒打一耙说澳军的直升机在黄海遭到中国威胁，批评中国战斗机的危险行动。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林健5月7日回应说，澳方的军舰机打着执行联合国安理会决议的旗号，蓄意抵近中国的领空滋事挑衅，危害中方的海空安全。出于警告提醒目的，中国军队在现场采取了必要的处置措施，相关的操作合法合规、专业安全。澳大利亚在太平洋的南端，澳军直升机为什么会在黄海上空飞行？是来巡逻？黄海与澳大利亚隔着5000公里，它巡逻什么？因此澳军直升机跑来黄海只有3种可能：一是秀肌肉进行挑衅和威胁，二是进行侦察监视收集情报信息，三是向美国表忠心，递交加入美国正在推动的美日澳菲军事同盟的投名状。
澳军直升机显然是从军舰上起飞的，因为直升机的最大航程也就1800公里，那就说明澳军跑来黄海的武装力量并非只有直升机，还有大型军舰，并且还不会只是单艘军舰，可能是一支舰队，当然可能还有美国、日本和韩国的军舰组成的联合舰队，否则澳军直升机不会大胆挑衅中国。问题是这支舰队是在黄海活动，逼近中国的山东，逼近中国领空，解放军战机才会采取行动。澳军不远万里来这里干什么？与他的主权有关吗？没有。与他的安全有关吗？也没有。答案只有一个，是来挑衅的，是来威胁中国的，是来破坏地区和平稳定的，是来与美日韩联合威胁中国的。莫里森下台之后，我们似乎看到了澳大利亚与中国缓和的趋势，但现实是澳大利亚的表现总是摇摆不定，一会体现出要与中国友好，一会又体现出与美国继续走近。总体上，中澳两国关系缓和了一些。不过就在最近3个月，澳大利亚似乎正在恢复与美国加强盟友关系的趋势。最突出的表现就是竟然与美国、菲律宾、日本在南海举行联合军演，还与菲律宾组织联合海空巡航，也表现出了要加入美日菲军事同盟的意向，这就是大问题了。澳大利亚最近的表现与美国决定对原来的美英澳奥库斯军事联盟扩员有关，将把日本、韩国和新西兰拉进去，打造所谓的奥库斯第二支柱，也就是要把核潜艇作为主战装备的水下攻击能力升级到具有水下、水面和空中攻击能力。而这个联盟，澳大利亚是主角，美国、英国其实是站台，下一步的新成员日本、韩国和新西兰不过是配角，这就给了澳大利亚巨大的满足感，因此动力十足。请特别注意，这个奥库斯联盟的唯一目标国其实只有中国。拜登一定会在他这一届还剩下半年的任期内完成扩员任务，因为他担心万一自己不能连任，特朗普就可能将其废了。一旦奥库斯完成扩员，中国未来的安全形势将前所未有的严峻，南海、马六甲海峡和印度洋的海上安全那就难以得到保障。因此我们的选项那就只有一个类似于双刃剑，但也是孤注一掷的举措，要么是让澳大利亚意识到作为美国的打手得不偿失，不能继续跟着美国走，要么是致使澳大利亚更加铁了心跟着美国走。这个举措就是让澳大利亚通过惨重损失尝到苦果，产生强大的畏惧感，并引发国内的强烈不满，逼迫澳大利亚政府退出奥库斯。如果澳大利亚下一步再来南海、台海、东海、黄海显著挑衅，我们可以考虑擦枪走火，引发冲突，进而摧毁其军舰甚至舰队。面对这样的情况，美国最多也是打嘴仗，绝无胆量在西太平洋和印度洋与中国决一死战，因为99%的概率将是惨败。如此一来，澳大利亚才会发现，原来自己就是像乌克兰一样的角色，只是被美国牺牲的炮灰，根本得不到美国的保护。如此，很自然的，澳大利亚反对党就会挑起民众的不满，逼迫政府退出奥库斯联盟的可能性很大。即便不是如此，澳大利亚政府也会醒悟，跟着美国走不过都是被牺牲掉的炮灰，那也可能导致澳大利亚退出奥库斯。连锁反应甚至会引发美国在盟友阵营中的信用崩溃，美国再无蛊惑力和裹挟力，甚至北约还会因此解体。总之，我坚信一条战争规律：狭路相逢勇者胜，前怕狼后怕虎，在历史上没有一次胜利都是失败。颠倒黑白，内塔尼亚胡说以色列被侵略，要发动新的中东战争。内塔尼亚胡日前向全国发表电视讲话时说，自空袭贝鲁特以来，我们面对着来自四面八方的威胁，我们已经做好应对任何情况的准备，并将团结一致，坚决对抗任何威胁。他在讲话中誓言，以色列将让任何针对我们的侵略者付出沉重代价。联合国的巴以分治方案，以色列明明只有 1.5 万平方公里，而现在控制着 2.5 万平方公里，巴勒斯坦只剩下2500平方公里了。以色列已经通过军事强权手段抢占蚕食了巴勒斯坦1万平方公里的土地，总面积1800平方公里的戈兰高地，绝大部分是叙利亚的，谢巴农场是黎巴嫩的。以色列通过第3次中东战争占领了1200平方公里，谁是侵略者一目了然。
内塔尼亚胡却说要让侵略者付出沉重代价，我实在不知道从何说起。再看内塔尼亚胡这句话，自空袭贝鲁特以来，我们面对着来自四面八方的威胁。贝鲁特可是黎巴嫩的首都，以色列空袭贝鲁特，谁是侵略者？遭到反击的威胁不很正常吗？以色列的导弹都炸到黎巴嫩首都去了，炸到伊朗首都去了，炸到叙利亚首都去了，还炸死了伊朗高官，炸死了哈马斯领导人，这到底是谁侵略谁？为什么美国及盟友国家总是喜欢如此颠倒黑白呢？这个世界的战争根源就在这里。美国阵营的国家一直崇尚丛林法则，强食弱肉，四处发动侵略战争。他们如此颠倒黑白，把自己的威胁角色、欺凌角色、侵略角色描绘成被侵略、被威胁的可怜角色，根本目的就是要给自己的侵略行径立一个正义道德牌坊，找到他们需要发动战争的所谓正当理由。目前来看，爆发新的中东战争的危险性越来越大。以色列在7月30日空袭黎巴嫩首都贝鲁特，炸死了黎巴嫩真主党最高军事指挥官舒库尔，而黎巴嫩真主党发誓将对以色列展开强力的报复行动，并且已经展开了行动。这就加大了以色列早在2个月前就确定的黎巴嫩战争计划的可能性。内塔尼亚胡还说，以色列已经和舒库尔算清了账，将找其他任何伤害以色列的人算账。这就意味着以色列必定还有新的军事行动。而针对炸死哈马斯政治局主席哈里亚一事，以色列防长加兰特说，这是朝着铲除哈马斯迈出的一大步。安全机构将追击哈马斯恐怖分子，不完成任务绝不罢休。针对可能爆发新的中东冲突，联合国安理会成员国纷纷在8月31日的紧急会议上敦促国际社会加紧努力，阻止中东冲突扩大。但如果安理会真能发挥作用的话，这个世界上哪里还有那么多的战争？早在6月10日，联合国安理会就通过了呼吁巴以停火的决议。一直阻挠联合国关于巴以停火议案的美国，这一次终于投下了赞成票。但事实上，安理会的决议几乎没有发挥作用。以色列不仅公开攻击和谴责联合国，对哈马斯还是想打就打，而且现在还打到了伊朗和黎巴嫩首都去了。中东将继续充当世界火药桶的角色，根本原因就是美国支持下的以色列几十年来的侵略扩张和军事强权，而世界总在不断爆发战乱，根子还是在美国。美国和北约的手伸向哪里，哪里就会爆发动荡和战乱。由此，我们不难看出，实现世界和平的前提是什么？欢迎各位展开讨论。普京再次胜选，拜登遭受重击，可能成为俄乌战争外溢的催化剂。71岁的普京这一次胜选之后，按照俄罗斯现行法律，他还有一次担任总统的机会，也就是从现在起，他还能再干12年，一直干到83岁，干到2036年。这对于今年已经82岁，将继续参加连任竞选的美国总统拜登来说，简直堪称沉重打击。可以这样说，普京的胜选意味着拜登的败选。因此，普京的胜选对于美国乃至全世界来说并非好事，因为拜登极有可能会因为歇斯底里的心态，为了逆转自己的选举败局，孤注一掷，采取极端手段，让俄乌战争外溢扩大为欧洲大战乃至世界大战。这个话题我们靠后一点接着说。先来说说普京胜选的情况。3月18日，俄罗斯中央选举委员会初步公布大选计票结果，在已经统计的 95% 的选票中，71岁的俄罗斯现任总统普京得票率为 87.21%。根据俄罗斯总统选举法，获半数以上选票者当选。据报道，本次大选是普京在历次总统选举中得票率最高的一次。这一次，普京的得票率超出上一次大选近11个百分点，足以说明俄乌战争并没有让普京的支持率受损，反而进一步增加了。最根本的原因也在这里，俄罗斯民众充满自豪，因为俄罗斯以一国之力顶住了美西方近50个国家的联合围剿，不仅取得了战场主动，拓展了俄罗斯疆土，经济还保持了增长。按照购买力评价 GDP， 俄罗斯经济已经排在世界第3位。这样的情况换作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民众都会感到自豪与骄傲。这就是普京支持率变得更高的根本原因。普京迎来他的第5个总统任期，
他于2000年当选总统，并于2004年、2012年和2018年3度连任。在胜选之后的3月18日，普京召开记者会，感谢选民信任和支持，表示他将在新的任期继续推动国家发展。关于中俄关系，普京说了这些要点：一是明确表示，毫无疑问，台湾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二是强调中国的敌人在台湾周边，并称对中国不友好者试图拿台湾制造挑衅和实施制裁，注定会彻底失败。三是定位中俄关系，说最重要的是我们的国家利益是一致的，这为解决我们的共同任务以及在国际关系领域创造了有利环境。俄罗斯和中国之间的关系在国际关系中是一个稳定因素。前面说了，普京的再次当选意味着拜登的重大失败，这不仅是拜登政府这2年多来对俄乌战争的失败，也是美西方对俄罗斯无以复加制裁的失败，还提前预告了拜登连任竞选的失败。因此拜登政府一直试图对俄罗斯进行颜色革命，推翻普京，但没想到美国收买的第一重磅反对派人物纳瓦利内前不久却死了。美国本计划在俄罗斯大选期间搞大动作，推翻普京的计划彻底泡汤了。于是拜登公开表达极度愤怒心情，气急败坏，又发起了对俄罗斯的500多项制裁，但实在是找不到对俄罗斯的制裁内容了，于是把制裁延伸到中国、土耳其甚至韩国等8个国家与俄罗斯有关联的企业头上。而普京对中俄关系的表态也是要了拜登的老命一样。拜登在对待世界其他国家的合作当中，最焦虑甚至恐惧的就是中俄关系进一步走近。美国现在最惧怕的力量就是中俄进一步合作甚至联盟形成的力量。现在看来，普京胜选对拜登的刺激实在太大了。其实在纳瓦利内死亡之后，拜登就已经看到了美国无力阻止普京继续担任俄罗斯总统，所以拜登恼羞成怒到了完全不顾身份和体面，直接用脏话辱骂普京是狗叉养的，是屠夫等等。现在我们需要警惕一件事，那就是拜登可能会失去理智，也为了逆转大选的民意，会通过强行外溢俄乌战争来实现逆转的目标，赢得连任竞选。现在我们有理由相信，法国总统马克龙最近一直在坚持主张向乌克兰派遣部队与俄罗斯作战，立陶宛、拉脱维亚、波兰等国家纷纷表达支持，其实就是美国幕后操控的舆论造势。北约国家之间进场参战可能性越来越大，而普京胜选则可能会成为北约国家参战的催化剂。中东乱不乱？纳斯鲁拉说了可以算，他的话联合国一定要重视。纳斯鲁拉是黎巴嫩真主党的领袖，不仅是行政领袖和军事领袖，也是精神领袖。10多年前，我在联合国的文书中不下几千次看过他的名字。联合国驻黎巴嫩临时部队每天的各类情况通报里，往往都会有他的名字出现。这是因为他的言论可以预示或者左右黎巴嫩和以色列的关系走向，也能左右联合国的维和行动。可以这样说，中东乱不乱？纳斯鲁拉说了可以算。今天他的言论同样也能反映出巴以冲突的走向，反映出伊朗和以色列是否会爆发冲突以及冲突的走向。这是因为黎巴嫩真主党是在1978年以色列入侵黎巴嫩之后，1982年在伊朗的帮助下建立起来抵抗以色列的武装组织，从此也一直主要依靠伊朗的援助和支持，并通过秘密渠道提供武器装备。因此黎巴嫩真主党其实就是伊朗在以色列身边的存在，是伊朗打击以色列的主要力量。当地时间4月5日，在旨在声援巴勒斯坦反抗事业、反对以色列为宗旨的圣城日纪念活动日上，黎巴嫩真主党领导人纳斯鲁拉通过视频讲话表示，希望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下令袭击伊朗驻叙使馆这一愚蠢决定将帮助我们赢得本轮冲突的胜利。伊朗必将做出回击，回击的具体时间、地点与规模将由伊朗领导层自行决定。黎巴嫩真主党与巴勒斯坦哈马斯的关系可谓亲兄弟，他们的目标都是一致的，那就是反对以色列，消灭以色列。真主党长期以来总在策应支援哈马斯，每当以色列对哈马斯发动袭击的时候，真主党基本都会发动对以色列的袭击。
2006年夏天爆发的第二次黎以战争，就是因为以色列发动了对哈马斯的打击。黎巴嫩真主党为了策应哈马斯，分散以色列的力量，减轻哈马斯的压力，而发动了对以色列的袭击，打死打伤多名以军士兵，并俘虏了2名以军伤兵，进而引发的以色列报复行动。而在本轮巴以冲突爆发以来，黎巴嫩真主党立即对以色列发动了袭击，其规模和烈度实属罕见，给以色列边境哨所、军营和城镇造成了巨大威胁和损害。以色列被迫从北部边境地带撤离了大约10万以色列人，同时以军也对黎巴嫩境内发动了几十次打击。迄今，黎巴嫩方面已有332人死亡，包括63名平民。而在以色列4月1日对伊朗驻叙利亚大使馆发动轰炸之后的12小时不到，黎巴嫩真主党武装就使用火箭弹、迫击炮和导弹，对以色列发起了新一轮的大规模袭击。很显然，以色列已经意识到了伊朗借助真主党的力量从黎巴嫩发动军事行动的危险性，开始紧急备战。日前，以色列陆军参谋长哈勒维批准了北部战线作战计划，以军正在北部加紧演习。以色列防长加兰特也在3月29日称，对真主党将由守转攻。难道第3次黎以战争将要爆发吗？但这一次，以军的行动估计很难展开。2006年的时候，联合国驻黎巴嫩临时部队总兵力仅有1900人，但就在那一场战争之后，这一支维和部队征兵黎巴嫩，目前至少13000人以上。更重要的是，纳什鲁拉的话当中不仅说了以色列4月1日袭击伊朗驻叙使馆事件是本轮巴以冲突的关键转折点，伊朗对此必将做出回击，我们将赢得本轮冲突，还说了回击的具体时间、地点与规模将由伊朗领导层自行决定。这就预示着以伊两国军事冲突大概率会爆发，且时间、方向和规模难以预测。而黎巴嫩真主党将成为伊朗对以色列实施军事报复的重要力量。根据伊朗的报复决心和规模，真主党的力量排位不是第一就是第二。如果伊朗决定从戈兰高地方向开打，黎巴嫩真主党就有可能直接加入，并可能突入以色列境内作战。2024年5月23日，重走长征路第228天。昨天我们在将台铺参观学习了一天，今天整装待发，继续前进，向静宁县方向继续前进。参观结束后，我们心潮澎湃，三军会师将台铺，标志着红军长征胜利结束。艰苦卓绝，历经千辛万苦和磨难，平均3天1次战斗，天上飞机轰炸，地下数倍至数十倍敌军围追堵截，付出重大牺牲。红军4支队伍约30万人参加长征，达到陕北时只有3万多人，历经14个省份，在几乎没有任何保障的情况下爬雪山过草地，历经荒漠无人区及多个少数民族聚居区，终于胜利结束，开启了统一战线、联合抗日的新局面。我们今天重走红军长征路，学习传承伟大的长征精神，学习了解这一段苦难而辉煌的历史，对于我们走好新时代的长征路，走好自己的长征路，利用这段经历和收获，开展好今后的爱国主义教育、国防教育，必将起到巨大的推动作用。